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总理、国务院抗震救灾指挥部总指挥温家宝昨天晚上从成都乘火车前往广元灾区。在列车上，温家宝召开国务院抗震救灾指挥部会议，强调救人仍是当前救灾工作的重中之重，决定向灾区新增90架直升机用于紧急救援。经党中央、国务院、中央军委批准，空军将向灾区新增60架直升机，从民航系统调集30架直升机。目前灾区有20架直升机在执行紧急救助伤员和运送急需物资的任务。会议强调，这次地震受灾地区大部分是山区，因为塌方、山体移位、泥石流等原因造成许多道路中断，打通道路、恢复交通异常艰难，加上余震不断，山体滑坡接连发生，导致救援物资和救援人员很难通过公路抵达重灾区。为尽快解决这一问题，抓紧时间救人，必须动用空中力量。温家宝强调，要尽一切力量，不惜任何代价抢救人员，人的生命是最宝贵的，对人民负责，对历史负责，就必须在这个关键时刻把救人的工作组织好、安排好、落实好。对于抢救工作来说，下一段时间仍然极其宝贵，早一分钟就可以多救活几个人，失去这段宝贵时间就会造成更多人的伤亡。救人是第一位的工作，我们的决策部署要坚持以人为本，对人民负责，经得起历史的检验。由于通往广元市青川县的公路交通仍然中断，今天中午温家宝辗转水路乘船三个小时赶到四川盆地北部边缘最北的广元市青川县木鱼镇看望受灾群众。青川县灾情比较严重，截止昨天16点的统计，全县死亡1400多人，10000人受伤。温家宝在救援现场详细了解救援进展情况，在这里参与救援的有辽宁消防部队官兵、解放军某部和来自江西的医护人员。温家宝对他们说，党和政府感谢你们，人民需要你们，希望在人民最困难的时候，你们要不怕困难，不怕牺牲，为抢救人民群众而贡献自己的一切。温家宝嘱咐救援人员要保重好自己的身体，准备承担更艰巨的任务。人民群众看到我们消防部队官兵，看到我们医疗队，心里就感到安心放心，把你们当作亲人，你们的一言一行，你们的模范行动，就是政府的形象。温家宝对围拢在身边的群众说，我们要团结起来，用我们自己的双手努力建设家园，把青川建设得更好。政府惦记着你们，会尽全力来帮助你们。下午，温家宝还看望在抗震救灾一线的新闻工作者，对他们的辛勤工作表示慰问。